来，写上去，直角，叫直角，好，后面括号，好，直角呢，大致上呢记起来有符号代替，只要出现直角的地方就会有符号出现，什么符号？对，直角记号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有直角的记号出现，你们讲记号还是符号？好，只要是直角就会有直角记号出现。好，所以以后只要看到这个符号记起来就是直角。好，再来，那180度叫做平角，对，写上去平角。好，那平角呢，记起来的平角，你一看的时候，它的形状就像，对，一直线，所以形状是一直线，写上去。形状是一直线，记起来。它的形状就是一条直线，就是叫平角。那360度叫做对周角，对，就是绕一圈的意思。周角，再来，小于90度叫对，会刺人，会该叫的，会痛的那个叫锐角。会好，那大于90度的嘞，对，刺下去不痛的那个叫钝角，钝的钝角。好了吗？好了哈，我擦咯，问咯，可以擦了没？来报这里，这里。周角、钝角、平角、锐角、平角、周角、钝角、锐角。好 ，OK， 来下一个，来写上去，这里两个角相加呢，记起来叫做两个角相加会180，当两个角拼在一起变成180，变成180的时候，这两个关系，他们两个，我问你，他们两个上床了，生小孩了，他们是什么关系？夫妻啦。那我问你的，两个角度拼起来加起来180呢，那个叫互补啊。所以记起来，以后只要看到互补，你要知道它发生什么事情。对，发生相加180，记起来。所以记起来这两个字。他告诉你记起来，互补就是一个算法，它就是一个算式咯。好，写上去，它是一种算式，会不会了？那两个角相加90度叫什么关系？是什么关系？互余，对，写上去，互余。好，所以互余发生什么事情？好，还想那么久，互余发生什么事情？相加90啊，那互补发生什么事情？相加180啦，懂了没？互补，相加180，叫什么？互补，会不会了？会了，他们结婚了，会生小孩会生小孩了，表示他们结婚了，懂了吗？懂了，所以互补，加180，相加180，互补，会不会了？互补，相加180，互补，会不会了？会哦，再相加90，相加180，互余，相加90，再互补。
下降为180，会不会了？会哦。好，所以呢，我告诉你，等我一下哦，我看这里，看这里面有没有互补的算法。啊，没有，待会再说。来，第一题，第一页的第一题。好，一个直角是几度？这简单。什么东西？好了，来开始看咯。直角三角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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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角形，直角三角形。那三个角里面有一个角是90的，是90的。那另外两个角呢？直角三角形，直角三角形有3个角，三角形有3个角，那又叫做直角三角形的时候呢，表示里面有一个角是直角了。那另外两个角呢？对，所以来这一句话圈起来。好，另两个叫互与才对，另外两个也要加起来90啊，这样子3个加起来才有180，懂了吗？懂还是不懂？好，我再用另外一种讲法来，如果3个角叫 ABC， 那它是直角三角形，是不是有一个角叫90度？对不对？那我把它想成它就是90啊。好，等你写完再说。来，我问你三角形几个角？3个加起来多少？180啊，叫直角三角形有一个是90，那请问你了，这两个一共多少？90。那我现在知道一个叫37了，那这个呢？53，算完写去。其实根本也不用180去减90，如果你快一点，你知道另外两个就90，另外两个就90了啊，知道一个叫37，90减37不就好了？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直接90减，对，90减37，所以就是53，这是最快的方法，因为我知道另外两个就是90嘛，懂了吗？懂了哦，会了哦，好。可差了没？来，下一题换你简单，根本就一模一样啊。三角形3个角几度？3个三角形3个角总共180，那它叫直角三角形，所以有一个叫90了，所以这两个是90，会不会？所以另外两个总共90，另外两个总共90，另外两个总共90。请问你，我已经知道一个了，减54，所以它等于36，算完写上去。可以吗？可以，翻。不要翻了。再来，要翻回来，写重点。写上去，直角转外角，转弯转外角。我讲给你听呢。不起，来看。解释给你听，专心听了。走，本来都是一直线走下去哦，本来就是一直线走下去，听得懂吗？可是呢，走到底的时候没有路，我问你了，当你走到这里没有路的时候，你想一下，这个人会去做什么事情？他会去找路嘛？你看嘛，我这样子走到这里，没路了。那我要做的事情呢？这里有路啊，我走到这里没路了嘛？我要开始头要先转去找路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转过来之后，我看到这里有路，对不对？我才会转过来哦。所以呢，我转的时候，注意听了，我转的时候呢，是看我的眼睛看哪里，才转哪里。你听得懂吗？所以来，我请问你了，你看这边，你看这边，你看这边，这是一条路，对不对？看这边啦，这里是一条路，请问你了。你在量的时候，你就会量这个角度啊，
想成是一直线一直线，然后这里是打开的角度，打开的角度，所以量这里，然后请问你的，如果这里是130度，那请问你，我走到这里之后呢，转几度你知道吗？我的眼睛在这里，我的眼睛注意看了，注意看，走到这里，照道理呢，看这边，他眼睛还是往前看，可是他发现前面没有路，所以他眼睛就要转去找路啊。那他眼睛本来是往前看，那走到底之后呢，不能再往前看了，他去找路啊，往哪边转才会找到路？哪边？是要转到有路的地方来，往这边看，对不对？所以他转的是哪里？转的是这里耶。那这里是几度？50。所以注意听我讲，它转弯的地方是转这个角叫做外角。啊，什么叫做内角？什么叫外角？内角，我跟你讲，内角就是被形状夹在里面的，就是比较小的那一边啊，你听得懂吗？哦，所以夹起来是这里，两条线这样子画，那夹起来你觉得是哪里？是这边还是这边？所以人家通常没有讲大跟小的时候，都是讲小的，那个叫夹角啦。叫里面的夹角了，会不会了？会啊，会了吗？那请问你哪个是夹角？这里还是这里？里面的啦，里面的这里啦，会不会了？真的懂了？真的懂？好，再来，走，往前看，没有路，所以呢往前看，那没有路你才要转嘛，所以你的眼睛看的视线，你的视线要先转。身体才会跟着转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你的头转了之后呢，你身体就跟着转了，懂了吗？所以你就是看你的视线从哪里移到哪里，懂了？啊，所以这个就是你转弯的角度，懂了吗？懂了哦。所以呢，你看回来，第2页可以做题目了。来看你的题目，麻烦你把路呢画成一条线，往前走，然后呢弯上去，再斜弯过来，画出来。好了吗？啊，角一在哪里？看图形，角一在哪里啦？记号1的记号在这里啊，所以就是这个角度啊，所以呢几度？写上去。角2呢？140度写上去。好，再来，手指头拿出来，开始走到底，先做什么事情？走到什么转？走到底的时候，你还是做什么事情？对，走到底的时候，你还是往前看，可是发现没有路，才开始转，懂了吗？所以转的时候呢，转到有路的地方，所以往这里看，所以这里就是你转的几度？55，写上去，好了吗？再下一个换你，走到底，往前看，糟糕没路。才做转的动作，转，这样子懂意思了没？所以你记起来一件事情，走到底，往前看，没有路才转，走到底，没有路，往前看才转，懂了吗？你千万不要用他给你的数字就直接算错咯。所以这里几度？乱讲，对了，40。所以总共几度
55加40，所以总共95，对。难吗？难吗？转弯转哪里？转外角，外角怎么找？走到底，往前看，没有路才转，写上去。转弯转什么？转外角，外角怎么来？我刚刚才讲完。走到底，没有路，往前看，对，再转，听得懂吗？懂。记起来，走到底，往前看，没有路才转，听得懂吗？走到底，没有路，往前看，再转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好。走到底，没有路，往前看，再转。走到底，没有路，往前看，再转。所以呢，你就发现，在转的时候，就是转外角就出现了。下一题没有，还有一个观念要教，来看这边，看这边，来看咯，我从这里出发，看了，头抬起来看，来，我从这里出发，请问你了，我从这里出发之后呢，绕一圈回来原来的地方。请问你我转了几度？想，走到底，往前看，没有路，再转。走到底，没有路，往前看，再转。好，再走到底，往前看，没有路，再转。好，再走到底，往前看，没有路，再转。那我请问你，我这样子走完一圈，请问你总共转了几度？180。还有别的答案吗？180举手。好，手放下，来，注意听了，看这边，注意看了，注意看咯，走到底，没有路了，往前看，转过来，走。那我请问你哦，你注意看咯。我一开始走的时候，我往哪边？我是往这边看，对不对？我往这边看，对不对？走啊，再转，一直走。啊，走这条路的时候是往那边看，然后走这条路是往那边看，然后再转，最后请问你，我这样又回来原来的地方，又往这里嘞？我走每一条路，所以会往不同的地方看，然后再转的时候呢，又往那里看了，然后再转，最后，又怎么又往前看了？你其实不就是跟我站在原来的地方这样子，不是回来又是看同样的地方吗？所以一定这3个角加起来是360，所以只要是绕回原来的地方，绕一圈都是转几度？360。所以呢，回来写上去。我本来怎么看嘛？啊，走了之后是不是看别的地方？啊，最后怎么又看回来了？几度？就是转一圈360，懂了吗？懂了，所以这里写上去，这里360。转一圈的时候就是360，转一圈都是360。那请问我绕2圈，我转了几度？绕3圈呢？1080。绕4圈呢？1440。听得懂吗？2圈360再360不是720，3圈1080，4圈1440，2圈
720一圈，3圈，1080 4圈，1440 2圈，720 3圈，1080一圈，会不会了？真的懂了，懂了，好。不管你走到哪里，反正你就看别的地方嘛，你一定会看别的地方嘛。啊，最后再回来的时候是又看同一个方向了，那一定代表转一圈，懂不懂了？懂了，好，回来看第几题？第二题，来，有两个字很重要，也很容易被骗啊。怎么走？没错，一圈圈起来。好，走一圈，转几度？写上去。好了吗？确定？好，只要转一圈就是要走360了，会不会了？会哦，那2圈就是720， 3圈就是1080， 4圈就是1440，要背起来哦。好，那我请问你了，它从哪里出发？什么？什么点 ？P 在哪里？这里，从这里出发，然后呢？又沿着它站在 P 点，然后呢，绕5边形走一圈，走完一圈之后呢，还没完，又要沿着1点在这里，然后呢 A 点在这里，然后最后走到 Q 点，最后到这里。啊，所以呢，走一圈已经360了，来，再继续走到这里，往前看，转几度？70，好，转了70又有路，走到底，往前看没有路，再转100，所以最后还要再加上。所以答案等于530，写上去。会了吗？会不会了？真的会。好，再来第3题，来画等腰三角形。来画一个等腰三角形，准不准无所谓，图形只是帮你做题目，准不准无所谓，因为有可能是这个尖尖的三角形，等腰三角形，也有可能是什么平平的三角形啊，扁扁的三角形啊，有可能是尖尖的等腰三角形，有可能是扁扁的等腰三角形，懂不懂？那不管哪一个，反正准不准无所谓。好，来开始了，顶角几度？30。那请问你，那这两个呢？怎么做？180。对，我画图放好就是要让你知道有几个还不知道，2个一样不知道，所以要除以2，所以答案等于75。算完，来下一题，底角几度？55。来，这里55了，告诉我你又知道什么了？旁边也是55，对，没错，写上去。那这里呢？180减2个55，所以答案等于70。算完，来下一题画图自己算。好，55写哪？55放哪？放顶角，对，55放这里。好，55放上面。来，第二题，46放哪里？下面。好，那记起来，下面这两个是等腰三角形，这两个角是
一样的，所以写上去46，所以记起来顶角一个，底角两个一样，顶角一个，底角两个一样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在这里怎么算？简单吧？180减46，两个，所以答案等于88，手工。来这一题，这题180减，对，好，麻烦你算出分数，小数也可以，62.5，对，可以。